你好，大叔。你好。你好。可以握个手，交个朋友吗？哦，好的。哦，能不能去你家吃个中午饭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那个打车啊。打车啊。你家里几个人呢？我家里我光人在家。一个人在家。多大年纪了？76了。76了。买菜没有？今天没有买菜。没有买菜。那这样嘛，等一下回去拿个菜吃嘛。你们开吧，在我家吃吗？去你家吃。来送个菜给你吃。咔嚓。来，这个五花肉，老人最好了。有瘦肉，有肥肉，肥肉香江。怎么个中午啊？一个人在家吗？我回去煮啊。你回去煮啊？那再给个红包。谢谢你喽。我老妈妈在家。你一个人在家。来，再送瓶洗发水回去用，洗头发的。这个洗发水啊，兄弟们，我也放在视频组下角链接。为什么我推荐大家用这个洗发水呢？不管是你的头发毛枯毛躁，有头皮屑、头油的、头痒的，都可以用它，不分年龄啊，男女老少都可以用。39.9块，在全国一瓶都要79块钱。我放在视频组下角39.9给大家发2瓶，收到货先拆开其中1瓶去用，好用留下来，不好用兄弟们你给阿姨退回来啊。这个洗发水。那再送我这个透骨贴给你。也是啊。今天就不去了，下次去。我就那个打车我那公路旁边。公路旁边什么村？田山村。田山。好，下次来啊。好，再见。再见，朋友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